兄弟们，好久没做饭了啊！最近太忙了，今儿好不容易不出去了，咱自己在家做点水煮牛肉、清炖牛肋条，调个小汁儿，炒点小青菜，炖个鸡翅，开干！清炖牛肋条压上，颜色差点，味道绝对没毛病。最后一道菜啊，清炖牛肋条，简简单单又一顿，吃。就这条件，来吧！咱这今天这鸡爪子配猪蹄儿，大手牵小手，手拉手，没毛病。嘿，你尝尝这牛腰窝，哎，牛什么？牛腰窝，这是你新买的啊，绝对嫩。嘿，行吧？这肉成，这肉成吧？没毛病，多吃多吃，吃饱了不想干。嘿嘿。那个爸，我问你，上学是不是每天早上得吃一鸡蛋啊？对的。茶叶蛋成不成？让赵叔给你做去。OK。来，干就完了。来，走啊，咱弄茶叶去啊！挑茶叶去，你看哪盒好看？看看哪个。爸爸，这好。这好啊。蘸上那咱家这礼物可太多了。哎呀，都叔大爷给的，来拿，干就完了。拿这个小盒。嘿，真会挑。干就完了，无下。没毛病啊。成不？不是给我煮茶叶蛋去。就是它了啊！你可别后悔啊！那我儿子，你这儿子吃什么都成。哎，茶叶蛋安排。哎，哪不像煮茶叶蛋？是不是？这蛋得按啥来算啊？按克来卖呀？还几百块钱一个蛋呢，光喝了，这回也没有什么第一泡、第二泡了，直接就踏踏实实一泡就来了。我这都没喝过呢。没喝过，吃过呢。这个就煮这点儿啊？煮多了没味儿了，兄弟，就这点就行了。这本来我还不想煮那么多，就10颗，我本来想。太浪费了，一人吃1颗，一会儿就没了，到时候谁再拿走就没了，就这么点儿。真把这鸡蛋给他洗个澡。虽然这鸡蛋没这茶叶值钱，但是咱得细做，知道吗？现在开始下料了啊！这鸡蛋往这水里边放啊！这锅都已经搁这等着了呀，你就等着这泡茶叶。我跟你说吧，来吧，还是咱这原始大伙儿，手艺不错，越练越熟练了，这家伙。那咬中宝能咬好几回了。盖上盖儿，开火7分钟到8分钟，然后关小火，把这鸡蛋捞出来，都得敲成裂纹，再放一遍。等第2回再煮的时候，咱放调料。下一步煮好了7、8分钟了啊，捞出来，鸡蛋差不多就行了。过凉水，就裂纹越多越好。敲完了带裂纹了，再回锅。没全熟呢，这鸡蛋1分熟定型就行。往里再放回去姜叶、小茴香、八角、桂皮、花椒，往里这下节来个葱段、老抽，来一点点，2颗黄冰糖，撒点小盐儿，提个味儿。最关键来了啊，不像，咱可真假啊，咱可不玩假的。假的我都心疼，这一泡茶多少钱你知道吗？什么玩意儿，早就全到了。小作坊下料就是猛，这玩意儿没用啊，换了，哎呦，这色好。哎，回头张叔又该说了，你可真糟践呢。败家子儿，把这个小火再调回来，再开锅煮个小10分钟，咱就直接关火泡茶叶蛋，泡2小时，放冰箱里，从早就直接吃了。又早点了，别问多少钱，不是我儿子那茶叶蛋弄得怎么样啊？鱼行了。我这可下了血本了，这为了儿子，我跟你说，能甭说别的，哎，瞅你熟蛋吧，是不是？哎呦喂！哎，你真别说，哎，我跟你说，没花钱不是，好茶配好蛋，那岩茶泡的蛋就是水不一样。是正经水吗？必须的，我吃的全是怡宝矿泉水。你说这就点茶叶啊，兄弟们。哇，哎，香，稍微再放点盐，喜马拉雅的那个放盐，粉色的配上，我跟你说绝对棒。以后吃盐咱就得吃那个，我那喜马拉雅那盐呢，让我又爽了。味儿怎么样？不错，我也尝一个，就它了，看这个花纹不错。小花纹。对呀，我就说嘛，这小花纹，味儿不错，是吧？有那味儿，确实比早餐摊买的好吃。那必须的，它贵呀，这玩意儿煮2回能买1个早餐摊了，它。这贵的不是一星半点儿啊！